9点了，我们可以开始了。各位点恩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今天晚上由后学来学习导读，请大家注意您的麦克风是否有关闭。那我们现在开始诵经。恭送济公活佛，又是真经。第四勤僧造三缺，公正等无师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缺。真经应应出，灾消绝除大道尊。修身化自立功心，八方圣全具。佛圣先真花慈悲，德则勤身而光辉。东来紫气转，普渡三朝开庙学。一生下凡知天堂，中途有缘分。既往开来万八春，白杨粉映道劝纯。青红运云，阳光普照道德扬。万般闲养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名山如来净观照，无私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，有缘无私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，佛经说破朦胧语，善智女子离苦轮，二六十首音。气朝野既飞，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既能醒世归依安，心明善难明，经文悟透莫迟疑，受师点化脱苦之，觉至中庸病心诚。化作成诗亭没有翻过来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，运应开泰万象才，善智慧朗朗立身行，到内外功理正市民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，过物但改路后。湖海潮，是龙及公谷，自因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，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，奉行真经脱苦门。化吉定真祥，同心化吉，诚心念，心明神清，身不颠，万病解切，命不残。念经心头正，心弦除秽似安宁。不入前言方立真，纵此佛佛经，不会双增长。纵此佛佛经，子孙得安康。诵念佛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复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己，若为父母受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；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之前没有翻过来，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幸。消难诵得经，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耶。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怜悯，了却人生始生路。济公活佛耶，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切薄耳切除邪魔，永消灭。
真诚诵此经，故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，保佑安康，寿延年。奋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蓝古佛时叩首。在口三口四口口六口七口八口九口十叩首。恭送敬第二遍，俱是情深照三千，公正无私可达天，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圈，真经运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，修身化世立功勋，八八正玄句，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德泽情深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庙玄，应生下凡知天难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村，白羊本应到县城，青红运雨里，阳光普照道德阳，万般咸养地藏法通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私指点路一条，千金万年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，有言被相求，开泰白羊运，佛经说破文龙吟，善至于此离苦门，二六十首一，五季朝元已记飞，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上六俊身照世间，巨人请示归依安，心明善难理，经文悟透莫迟疑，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别治中庸病，敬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，连观业道大为天等，至尊至贵点名牌，欲应开泰万象禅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功，以正市民天下通，知庭没有欢业，古今随无错，货物淡改路上科，科成过后湖海淘，智容及功补，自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，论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全拜受，消灾解厄离苦障。你的那个麦克风常常没有声音，换后学来导读好吗？没有声音吗？是。会念一句之后，后面没有声音，那你会说念了哦。那后学从那个经文虽浅近这边开始，后学从经文虽浅近这里开始好吗？嗯。喂，江杰。嗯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，奉承前拜送，消灾解厄离苦障。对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诚心明神清身不颠，万病解却孽不缠，解除会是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贞，
送此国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送此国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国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。若为王。文化呢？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，全家老幼同三念，老幼平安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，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誉。悲为救九六众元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安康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可确保而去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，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叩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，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亲，灵宝齐入灵山地，拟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会不安宁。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浑圆古册在中央，老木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。佛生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力拜，常识聪明智慧心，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王烈仙大天宫，报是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清点不接地神，我大金刚门户，八锦领三十六元将，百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求大道，而得安宁。北方真武回将帅，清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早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疏恶寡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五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三
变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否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，叩再叩，三叩四叩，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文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姓女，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。功转成。功转成。回向于天地。回向于天地。回向于祖先。回向于父母。回向于父母。回向于子女。回向于子女。恳叩请辞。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。弥勒祖师。南海古佛。南海古佛。济公活佛。济公活佛。月会菩萨。月会菩萨。慈悲做主。慈悲做主。祈求战争止息。祈求战争止息。世界和平。世界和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道，世所至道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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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及各位虔诚大德。你想解今天担任导读哦，大家晚安，谢谢。好，各位点师、各位连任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哦，感谢前贤慈悲啊！我连任晚安，组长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晚安。晚安。哦，晚安，感恩，感恩，感恩。晚安。感恩哦，前贤慈悲啊！谢谢李香姐今天导读哦。感恩哦，哦，很优秀的前贤晚安哦。感恩啊，各位点餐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学们，大家晚安。前学们晚安啊，晚安。哦，理想前学晚安。嗯，红莲镇晚安，明天进前线晚安。